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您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欢迎大家多多的表达您的观点与意见跟看法，跟我们交流一下。好，今天很特别啊，今天是西洋情人节，祝福大家情人节快乐！而且呢，提前跟大家拜个农历新春平安，新年快乐。马上来欢迎今天三位来宾，首先是钱立伟。谢谢。何荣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另外，前大使、资深外交官谢文吉大使。何荣好，各位朋友大家好。还有美国共和党前亚太区主席方恩格 Ross。大家好。好，三位老师也同样祝你们情人节快乐，农历新春平安啊，新年快乐。不过今年这个2026会不会像是情人一样啊？这个中美两强，我们要讲的就是两国的关系如何互动，可能会牵动这一整年的大局势。那会有什么样的已知跟未知的变数？两强又会如何的交手呢？好，首先来看呢，马上在4月份呢就满1年了，因为呢，大家还记得吗？在去年4月，川普对全球发动了这个关税大战，美中经贸因此打得如火如荼。在经贸的领域啊，在这边呢就有2张牌可以说是被打到了极致，包括了大豆牌跟稀土牌。那大豆呢是刚刚关系中国粮食的安全，还有美国农民生计，当然就是跟美国年底的期中大选很有关系啊。还有是稀土呢，是掐住了美国军工的命脉，也是呢抗衡美国科技围堵的一大利器。而在今年习川两人呢，预计总共会安排4次的会晤，如果没有意外的话，最快的一次就是在4月初。现在甚至还说呢，日期有可能会提前到3月31号这一天呢。川普先访中，在北京和习近平进行元首会。那么南华早报呢，最近他们也披露了，美中似乎都有默契，准备把双方呢在先前在韩国釜山达成的贸易休战协议再延长1年哦。倩姐怎么看在今年一整个2026大局之下的中美互动？现在我们刚刚特别提到了贸易休兵有可能会延长啊，你也是这么认为吗？今年我觉得两国中间会进入一个好像春秋战国时代的报聘关系的报聘模式的年啊，就是聘问模式。因为如果我们仔细去看呢，上半年的川普访华跟下半年的习近平访美，都是两国的元首亲自邀请的，所以它不会有什么变数。但是它中间可看之处还有很多。首先我们要说呢，整个大棋局里面，今年是一个绝对秩序的变动年。从2025年的4个主要的变动的这个基石被敲松软了以后。2026年的1月3号，又把整个的地缘秩序呢全部重新改写。WEF 在欧洲呢也把地缘经济跟地缘政治相关的这些规则全部改写。所以你连慕安会议啊、慕尼黑的安全会议里面，大家都说旧的秩序已经没有了。所以当你有一个这么大的变动的时候，就好像我们的春秋战国时代，你今天说马上就农历新年嘛，我们拿点中国人智慧来说。在这种聘问模式中间呢，就是几个大的强国中间，彼此有很多的征伐，有很多的这种在领土啦，或者是各种方式的对抗。但是他们中间也有一种会盟的模式，所以这个报聘模式、这个聘问模式里面呢，主要的目的就是上半年跟下半年就是友好访问，对，改善关系，巩固邦谊。这中间你刚才提到的2件事情，就是去年的2张牌啊，大豆、粮食安全、稀土、军工命脉，固然是不错。但是2张牌的强弱不同，是大豆有替代的产地，有替代的国家可以出口的来源，有替代性啊。稀土呢，有些有替代性，轻稀土有，重稀土呢勉强也可以建立一部分的小的替代性，但是全面的没有。好，所以说这2张牌的强弱不同，所以也就代表了两边实力可以谈判，在谈判桌上谈的不同。不过这2次的重要的聘问一边来一边往呢，它主要就是建立，如果你用西方的角度来说呢，就是你的管控分歧的方式，你要建立和平的护栏，对，彼此能够在斗而不破的情况之下呢，继续管理放在引号里面的世界秩序，因为美国毕竟还是一个世界秩序的大国，所以在上半年跟下半年，我们要看的东西当然是
什么人随行？就是说它一定会发生，但是它的看点还是很多的，很多的细节。什么人随行，它代表的是你去送什么东西，因为就像以前的这个聘问模式，第一个是聘使是谁，你派谁去出使，代表你要去讲什么题目。好，随行的人包含了政治、军事、经济，还有产业大佬啦、华尔街啊这些，我们前面看到了李在明，看到了史坦默，都是这样啊，什么人随行。第二个呢，就是你迎接的那个程序，好像交劳，以前我们叫做你去迎接这个外使来，你或者迎接外军来的时候，你用什么方式、什么层级？大家可以记得说，英国到了中国大陆的时候，那个层级和摆的那个阵仗啊，应该是数百年前呢，英国认为他们作为最强大的国家的时候，所还没有见过的阵仗。对，那个规格哈，规格非常高。最后呢，就是你还要送什么礼物，谈什么问题不一定会告诉我们，呈送的礼物一定代表很大的意义。同时呢，在国事访问员的国宴呢，也一定代表非常大的意义。所以我觉得今年上半年应该是在一个冷对峙、慢脱钩的这种过程中间呢，大家开始从可能在明面上面，你关税来，我稀土网，到了比较深层的实力为核心的一种缓慢的对抗，所以应该是非常有意义。而且不要忘了呢，第一个主场是中国。对，这个大棋局啊，还有的看，而且是一整年啊。虽然说现在马上2月就要结束了，接下来还有10个月啊，这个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当然，现在全球最瞩目、最期待的，也就是4月要登场的习川会。那刚刚讲说大豆也好，稀土也好，如果说大豆跟民生相关的话，那稀土呢，当然就是跟军事安全、这个国防的战略科技啊，都有非常关键的影响。好，最近也看到一个震撼的一个消息，就是美国 F-35战机呢一度传出说，因为稀土的供应受到阻碍，造成了交机出现了异常。甚至呢，连战斧飞弹的生产链啊，都必须仰赖盟友回收废料来维持生产需要的板料啊，这些相关的料件。那面对中方的稀土优势呢，川普也推出了所谓的金库计划，那也就是呢，要砸下上百亿的美元来备料，而且呢，还要来入股一些相关的采矿企业，企图要建立一个本土，就是美国本土的关键矿产的体系。可是问题就是说，这个稀土开采很容易，可是呢，分离提炼的技术是非常难的。这一段产业链当中啊，中国大陆方面呢还是有压倒性的优势。而且说到了稀土，其实时间是一个最重要跟最关键的因素。大使现在看到双方都在你防我，我防你，而且呢都在要做准备啊。所以从现实的角度，时间这个因素来看啊，您觉得美中双方在这个时间，大家都在抢时间，要做准备，做相关的哪些准备？那就是外交准备啊，对，这是属于这个政策面的啊。还有就是你的物质上的准备啊，那你的稀土战打不打得起来？然后还有就是美国是不是能够下决心啊，把中国大陆的这个有关 AI 的这个高端晶片完全禁绝呢？那这些都是双方可以着力的，那更不要说在相关的区域或者说是一些冲突里面，那直接对立也都有可能啊，对，都有可能啊。所以其实美中关系，我觉得现在来看的话，我甚至不用1年来看或2年来看，我用每个月来看。因为每个月有变数，都可能影响美。现在要拉近到每个月的进度。因为以川普的作为来讲，川普是这个，我不能用星座，不要用星座好了。川普是这个，他是怎么讲？变化性很强的，哎，他可以昨日种种，去如昨日死啊，哎，今日种种如今日生啊，今天就是从开始，过去历史全部消失了。对不对？然后就重新开始，所以就跟卡尼讲，川普的这个他所主导世界是这种断裂式的，它没有演进的过程，它不是一个 evolution，它是一个断裂切断，无规则可言。对，就是说很剧烈的啊。那所以我觉得我看到今年的美中关系的话，其实我看几个重要节点啦。当然4月之前，2月通了电话。那么在4月之前看起来变数不大了，变数不大，先稳住，对不对？因为美国做了2件大事，在去年年底到今年到目前为止做2件大事，第一个入侵委内瑞拉，对，第二个准备修理伊朗，
这2件大事都没有影响到美中关系。在委内瑞拉的问题上，虽然中国大陆的这个有关要运往中国大陆的邮轮也被美国截了，那中国大陆并没有大动作的反应。那事实上，美方还在讲说，中国大陆的油公司已经开始买由美国油公司供应的委内瑞拉原油，所以这个基本上中国大陆是什么讲呢？用应变的方式，用这种而不是用冲突方式来看这个问题。那基本上也尊重了委内瑞拉这个国家他自己的选择，因为委内瑞拉本身现在跟美国正在进行各种实质方面的谈判嘛。那所以这个问题就变成没有造成美中之间的冲突。现在伊朗的问题也没有造成美中之间大的冲突。所以川普是在没有中国大陆的这个干预或者说插手之下，他在这个很舒服的自己解决了2个美国大的问题。那所以这2个问题没有赢，可是4月的时候就要看双方现在要谈的问题双方的团队在谈的问题。我认为最主要是台湾问题，在这个问题上呢，会不会有一个大的大家有一个冲突？对，因为 Foreign Affairs 最近又写了一篇文章，他的立场就是说，美中关系里面最危险的一个隐性就是台湾问题，所以建议美国是要用务实的方法把台湾的问题做一个怎么讲呢？一个务实的一个妥协，大概是这个角度看问题。这个我就认为就跟去年底那个所谓的兰德公司的他直接讲说美国应该支持表态支持两岸渐进式的和平统一。我觉得这个中间它都有关联性。那这个整个在改变这个所谓的议程的，还有这个讨论议题的这个本质的，我觉得是中国大陆施压。那中国大陆借着美国现在这一片这个变化当中，可能在台湾问题有很积极的这个提案，要美国来接受。所以我认为4月会影响未来的走向。也就是说，当中变数有很多，可是呢，台湾问题绝对会是一个变数中很关键，会影响或左右的一个因素，对不对？对。那现在刚刚讲到说，美国那川普这边呢，非常在意的，当然就是年底的期中大选了，一定要选得好，不然的话就提前跛脚了，甚至呢，可能他的这个权利也好，或者说相关的一些后续的政策都可能会备受挑战但现在一整年2026美中关系要如何变化呢？有一个时间点。就是刚刚提到的11月的美国期中选举，对川普来说，对中政策从来不是只是一个外交议题或者是选票的工具特别是在选票上面他很在意的。可是选举跟美国内部的经济，我记得 Russ 有提到对外美国国民最在意的，其实你外交做得如何那是一回事，可是我的民生、我的生活最是最要紧的经济数据如果弄得不理想的话，恐怕会影响到就是直接的选举行为。所以如果经济数据不理想的话，你觉得川普会怎么样？是在打关税的这张牌上面，会再打其他的招数吗？目前我认为，万一经济数据不好的话，比如说进入夏天，美国夏天的时候，就是离选举3个月时间左右，川普应该不会再调高关税了，因为我认为他幕僚团队会向他说，你这样做的话，可能会再造成这个生活费会提高，而且在选举前。你这样做有点危险，所以即使数据不好的话，我觉得川普还是会直接责怪民主党好了，他不会再允许，因为这个调高关税是去年他第一年的事情，对不对？所以在今年，我认为是应该不会。如果他觉得，比如说中美这个贸易的一些共识是中国没有达成，比如说购买大豆和其他的目标的话，我认为明年川普就会开始再次跟中国打所谓的贸易战，应该不会在今年，但是明年的可能性我还是认为是很高的，因为如果进入明年，你刚刚说跛脚，那就是川普剩下的最后2年，对，那个时候他可以打中国牌。第一，他不用关心选举，而且他是会考虑他的历史地位，对不对？所以如果他那个时候认为我要留下的在外交方面的历史地位
除了解决那么多战争的话，我是为了对抗中国是最强硬的总统。如果他有这个想法的话，那应该不是今年，可能是明年才。所以就是会等到期中选举以后。对。如果真的要再走向一个比较对立的状态的话，至少是会等到选完。因为今年你搭这个中国牌，我觉得比较是没有用。你说因为中国宗教自由或打压台湾等等，这个应该今年期中选举不会吸引票。那你觉得刚刚大使也特别提到说，变数当中很重要的一个是台湾问题啊，美方尤其是川普会怎么样的谨慎或小心翼翼的处理台湾？其实我觉得中美关系之间的议题，其实对我来说都是相当的 equal， 都很重要，不管是台湾议题或中国跟日本或南海等等，我觉得这些议题都是有危险性，就是说你不知道是哪一个议题会在中美关系之间会是关系恶化的因素。我觉得都有可能。对，我们从川普的逻辑或角度去思考的话，现在对川普来讲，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对他来说，最重要的就是赢得这个年底的期中选举啊。可是，要能赢得选举呢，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就在于经济。等一下，我们就回来讨论美国国内的经济现在遇到了什么样的问题。马上回来。中美互动牵动全球，美中竞争，地缘争霸，外交、军事、科技、经济，多元观点，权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赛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